咳嗽是身体的一种自然反应，通常用来清除呼吸道中的异物或痰液。然而，持续的咳嗽可能会让人感到不适。虽然市面上有许多药物可以缓解咳嗽，但许多人更喜欢使用自然疗法。以下是几种简单而有效的自然咳嗽秘方，帮助你舒缓咳嗽症状。1. 蜂蜜柠檬水。蜂蜜拥有天然的抗菌和抗炎特性，能有效缓解喉咙不适。将1汤匙蜂蜜与1杯温水和几滴柠檬汁混合，早晚饮用。柠檬中的维生素 C 可以增强免疫系统，帮助身体抵抗感冒和咳嗽。2. 姜茶。姜具有强效的抗炎和抗氧化特性，能帮助减轻咳嗽和喉咙痛。制作姜茶的方法很简单，将几片新鲜的生姜放入锅中，加入2杯水，煮沸后让其煮10分钟。过滤后可以加入蜂蜜，增添风味。这款茶不仅暖和，还能舒缓喉咙。3. 薄荷茶。薄荷具有清凉的效果，能帮助舒缓喉咙和减少咳嗽。将新鲜薄荷叶或薄荷茶包放入热水中，浸泡5至10分钟。饮用时，薄荷的香气能够帮助开通呼吸道，缓解不适。4. 蒜头水。蒜头拥有强大的抗菌和抗病毒特性，可以增强免疫系统。将几瓣蒜头切碎，放入1杯热水中，浸泡5至10分钟后饮用。虽然味道可能较为强烈，但这种饮品能有效帮助减少咳嗽。5. 蒸汽吸入。蒸汽吸入是一种简单又有效的疗法，能帮助缓解呼吸道的堵塞。将热水倒入大碗中，然后用毛巾覆盖住头部，低下身子吸入蒸汽，这可以帮助放松喉咙，减少咳嗽。结论：这些自然秘方不仅简单易行，还能在咳嗽来袭时提供有效的缓解。然而，如果咳嗽持续不退，或伴随其他严重症状，建议寻求医疗帮助。保持充足的水分和良好的生活习惯，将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，预防咳嗽的发生。